弟子規，聖人訓，首孝悌，次謹信，泛愛眾而親仁，有餘力，則學文。父母呼，應勿緩，父母命，行勿懶。父母教，須敬聽，父母責，須順承。冬則溫，夏則靜，晨則省，昏則定。出必告，反必面。居有常，業無變。事雖小，勿擅為，久擅為，子道虧。物雖小，勿私藏，久私藏，親心傷。親所好，力為具；親所惡，謹為去。身有傷而親憂，德有傷而親修。親愛我，孝何難；親憎我，孝方賢。親有過，諫使更，而唔息，猶唔升。諫不入，越復諫，毫邑除，撻無怨。親有疾，藥先嘗，晝夜侍，不離床。喪3年，常悲咽，居處變，酒肉絕。喪盡禮，祭盡誠，是死者如是生。兄道友，弟道恭，兄弟睦，孝在中。財物輕，怨何生？言語忍，忿自泯。或飲食，或坐酒，長者先，幼者後。長夫人，即代叫，人不在，己即到。稱尊長，勿呼名，對尊長，勿言能。路遇長，疾趨邑，長無言，退公立。騎下馬，乘下車，過猶待，百步餘。長者立，幼勿坐，長者坐，命乃坐。尊長前，聲要低，低不聞，卻非宜。進必趨，退必遲，問起對，事勿疑。是諸父，如是父；是諸兄，如是兄。朝起早，夜眠遲，老易至，惜此時。臣必冠，兼授口，便廖回，接淨手。冠必正，紐必結，物與理，拘謹切。置冠服，有定位，勿亂頓，致污穢。衣貴潔，不貴華，上循分，下稱家。對飲食，勿揀擇，食適可，勿過則。年方少，勿飲酒，飲酒醉，醉為醜。步松容，立端正，邑心圓。拜恭敬，勿淺域，勿跛耳，勿譏懼，勿搖比。緩揭簾，勿有聲，寬轉彎，勿觸鈴。執虛器，如執形，入虛室，如有人。事勿忙，忙多錯，勿畏難，勿輕略。鬥鬧場，絕勿近，邪僻事，絕勿問。將入門，問熟全，將上堂，聲必揚。人問誰，對以明。吾與我，不分明。用人物，須明求。倘不問，即為偷。借人物，及時還，後有急。借不難，凡出言，信為先。詐與妄，係可言。話說多，不如少。
惟其事，勿凌巧。奸巧語，謂污詞。市井氣，切戒之。見未真，勿輕言。知未的，勿輕傳。是非宜，勿輕樂。久輕樂，進退錯。凡道字，重且疏。勿急疾，勿模糊。彼說長，此說短。不關己，莫閒管。見人善，即思齊。縱去遠，以漸擠。見人惡，即內省。有則改，無家境。唯德學，唯才藝。不如人，當自勵。若衣服，若飲食。不如人，勿生戚。民過路，民遇樂。損有來，益有卻。民遇恐，民過恩。直量事，漸相親。無心非，名為錯。有心非，名為惡。過能改，歸於無。倘掩飾，增一孤。凡是人，皆須愛。天同覆，地同在。行高者，名自高。人所重，非貌高。才大者，望自大。人所服，非言大。己有能，勿自私。人所能，勿輕指。勿諂富，勿驕貧。勿厭故，勿喜新。人不閒，勿事攪。人不安，勿話擾。人有短，切莫揭。人有私，切莫說。道人善，即是善。人知之，悅思勉。揚人惡，即是惡。疾之甚，禍且作。善相勸，德皆見。過不規，道兩虧。凡取與，貴分曉。與而多，取而少。張家人，先問己。己不欲，即速矣。因欲報，怨欲亡。報怨短，報恩長。待婢僕，身貴端。雖貴端，慈而寬。世服人，心不言。理服人，方無言。同是人，類不齊。流俗眾，仁者稀。果仁者，人多畏。言不諱，色不微。能親人，無限好。得日進，過日少。不親人，無限害。小人進，百事壞。不力行，但學問。長浮華，成何人？但力行，不學問。任己見，昧理真。讀書法，有三到。心眼口，信皆要。方讀此，勿慕彼。此未終，彼勿喜。寬為限，謹用功。功夫到，濟塞通。心有疑，隨札記。就人問，求確意。房室清，牆壁淨。基案潔，不演正。墨磨偏，心不端。字不敬，心先並。列典籍，有定處。讀漢筆，還原處。雖有急，卷速齊。有缺壞，就補之。非聖書，秉密事。弊聰明，壞心智。勿自暴，勿自棄。勝與賢，可馴致。